万物都有始有终，地球留给人类的发展时间是有限的。如果有一天我们突然发现地球距离毁灭只有10年的时间了，那么人类该如何迁徙呢？由于世界上有70亿人口，因此我们必须制定一个有序的撤离计划。以目前的科技来看，现在的航天飞机一次性只能将5到7个人送到太空。如果采用这种方式，我们需要发射10亿架航天飞机才能将所有人送到太空，所以说这个计划是行不通的。我们需要更加强大的航天器，建造如此规模的航天器需要所有国家联手进行，各行各业的人们需要分工协作。当然，为了人类种族的延续，只有100%健康的人类才有资格离开地球，因为一旦爆发重大疾病，可能会造成整个人类灭绝。有一种理论认为，理想条件下只需要让98个健康的成年人离开地球，就能保证人类的种族延续。也有科学家认为必须让14000人离开，每一个国家可以按照占据世界人口的10%派出相应的人类代表。想要将14000人一次性带离地球，建造一艘巨型星际飞船是最好的选择。为了减少发射难度，我们可以将飞船的零件分批次发射到太空，然后在太空中完成组装。目前 SpaceX 的运载火箭最大可以携带63800公斤的载体，在离开地球的初期，人类可以利用太阳帆进行航行。当人类进入太空以后，一切才刚刚开始。要知道，距离人类最近的比邻星也足足有4.2光年，按照现在人类的科技，至少需要几百万年甚至千万年才能到达那里。因此人类必须在飞船中建立一个自给自足的生态系统，无数人的一生都会在这漫长而枯燥的星际航行中度过。假如人类足够幸运，最终发现一颗和地球环境十分类似的星球，星际飞船可以环绕这颗星球运行，小部分人会登陆这颗星球，对星球取样分析，最终制定一个合理的改造计划。当这一颗星球被改造完毕，人类可以直接定居的时候，这一次星际移民才算完全成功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期我们会带来更加有意思的视频。